这个好像是130还是180港币，忘了。还有台湾1000块台币以内 USB speaker 没有，那时候台湾找不到。很可爱啊。不是你台湾找到音质， 啊，这个就是一个人在旅馆上看电影的时候，马上现在听到，可以。以那么小的感觉来说，不错哎。虽然很小，但是音质这已经最大声了。已经很大声，这大家都破了啦，他现在已经整得很厉害了。真的厉害。哎，进来哦，16秒啊，进来可以过来。好，那一个尺度好，再介绍下一个。这一条线呢，是那个车上使用的那个音源线，它就是像一般，网络上有人在卖的是这样子而已，就是没有那么长。没有，它就是这样子一头这样，只有这2头。所以当你在听音乐的时候，你是在耗电的。那这一款是它有多了一个 USB， 所以同时可以听音乐又可以充电。这一款的功能是这样。啊，这里是